正念就是将事情的和情绪两个分开，不要做连接，让就是还有解释。正念是将事情情绪，我都背起来了。这个反有点快。凯法师在带领我们一一去执行星座。在电影我也学到很多的。那在这个不可辞的文具。快点，换你要讲话。那在这个禅的当下，就是生活就是禅呢，你就可以去珍惜每一个万物，然后每个万物都是美的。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吧，我会在这里等你。